哦，今天出门以后啊，看看这个雾还是蛮大的啊。今天是2024年的2月12号啊。看了一下天气预告，最高温度是10度，最低温度是2度啊，都是0度以上了。天气慢慢转暖了吧？这个雾，这是百米之外吧，就看不清楚了啊。今天还是有些污染的啊，这个空气质量是 PM 2.5，165啊，这是天气预告上，所说的啊。现在是中午12:52啊，这个室外的 PM 2.5呢是110多啊，这个室内当然是低一点了。看看这外面这个能见度啊，透镜度还是差一些。青岛的天气，青岛市2024年2月12日，霾，当前温度8摄氏度，最高温度8摄氏度，最低温度5摄氏度，空气质量为中度，风力4级，南风。它是 PM 2.5，是127啊，也是比较高的啊。刚才过去一辆公交车啊，这个公交车是空载啊，光一个司机在车里边。可以看一下啊，207，小迪你好，嗨，日照的天气，日照是2024年2月12日，晴，当前温度11摄氏度，最高温度13摄氏度，最低温度4摄氏度，空气质量为轻度，风力2级，东南风。看来这个日照啊，比这个银川这边呢温度要高一些啊，但是也是有霾的啊。小丁你好，在呢。北京的天气，北京市2024年2月12日，霾，当前温度9摄氏度，最高温度11摄氏度，最低温度-3摄氏度，空气质量为中度，风力2级，东风。142啊，中度空气污染。小丁你好 ，Hello。乳山银滩的天气，乳山市。2024年2月12日，多云，当前温度10摄氏度，最高温度10摄氏度，最低温度0摄氏度，空气质量为轻度，风力5级，南风。轻度是85啊，现在变成85了。我出门的时候100多。看来啊，这个春节以来这些雾霾天气啊，不仅仅是咱们乳山银滩独有啊。这个问了几个城市啊，包括北京啊，包括日照青岛啊，这个雾霾都比较严重啊。这个看来这个春节以来呢，这个雾霾天气啊，不仅是咱们乳山这个地方有啊，全国很多地方，包括可能是北方都有啊，是个大范围的一个雾霾天气啊。这个成因是什么呢？我还没有考究啊。但这个雾霾天气是尽量少出门吧。第一次快速净化呢，从132啊降到了这个31啊，其实还可以再次快速净化啊，达到个位数啊，这也马上到家了，就不净化了吧。